当时我在这里看书，一转身的时候，对面出现了一个姑娘，下身是一双肉色的丝袜，上身是黄色的卫衣，离我相距能有3米多到4米的距离，然后她抬头，我们对视将近能有10秒。当时出现这位，就是在我心里边就是非常非常满意，就是感觉就是非常适合的那种。再抬头就是不见了，所以就很后悔呀。书架的旁边还有另外一个，就是前些日子就是对我表示有好感，而且我对她有过好感的一位姑娘，然后我们也接触了一阵，但是我感觉不合适，我正在想怎么委婉而又不伤害人家的自尊拒绝的，就算是中秋节开始，我一直在书店等等了将近得有40多天50天，每天11点到这儿，我住燕郊那边，我是晚上看到看书看到7点多点，守株待兔坐以待毙，这是等他出现几率太渺茫，我得出去想法找，所以我出去印了一些寻人启事。这50多天都不上班吗？也没上班，我为了找他现在没上班，生活现在是借钱跟亲戚现在借不多，但是很多人都不理解，我是劝我去工作，我就想说工作能挣几个钱啊？你这工作为了什么？赚钱为了什么？为了养家糊口，你家都没有了，你养谁去？对不对？再出现的话你会怎么做？那肯定跟人要电话聊聊啊，然后跟他解释那天为什么啊，为什么当时没跟他要电话号，不是说没看上你啊，不是说我有主啊，但是有原因的。那万一找到他发现人家可能并不喜欢你怎么办？不喜欢不喜欢呗。我的择偶观就是任何就是对我有过好感而我也对他有好感，我之后我必须没有错过，没有一个错过的，就算他不喜欢我就是也没关系，我不是非他不可，我只是为了解开我这个心结。同样的气场能感觉出来呀，同样能量的人肯定能感觉出来。你觉得还是会有那种单纯爱情的存在？因为我相信我是啊，所以我相信肯定还有跟我一样的人呢。其实我觉得这个人他有点奇怪，然后我觉得吧，人还是要先养活自己才可以。我信他的故事，但是感觉他有点过于夸张了。在这个现在这个社会里头，这种事情太少了，我也不相信。我觉得他应该好好工作，一边好好找。零视频 APP 等你下载。